在车尾的卡座处欣赏风景，真的只是为了拍摄效果。当我们洗完澡回到车上，竟然听见了枪响，自己的固体排泄物就在那里，最后还要自己倒掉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。没尝试过房车生活的朋友，肯定在社交媒体上也看到过这样的照片或者视频，在海边、湖边、小树林、山脚下，房车车门一推，就能看见无敌的景观，是向往的生活了，对不对？作为 B 型房车改装和旅行博主，如今我们也开着自己改装的 B 型房车，在美国公路旅行过很多次了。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一起来揭秘这些网上特别好看的照片背后，真实的房车生活究竟是什么样呢？第一，就是颠沛流离的日常。入手 B 型房车的朋友们，大多也都是因为它比其他的 A 型或者 C 型房车更适合公路旅行，休息和过夜停靠也更为方便。但是免费的过夜地点大多数都不能久留，所以停了一晚以后呢，就要马不停蹄的到下一个地点。每次出行的时候呢，我们都要提前找好每天晚上免费过夜，而且必须是安全的地方。根据我们自己的经验呢，因为不够熟悉当地的实际状况，有时候哪怕是开到了，也会出现很多意想不到的状况。有一次，我们晚上路过洛杉矶市区，打算在一家 Planet Fitness 24小时的健身房停车场过夜。结果，当我们洗完澡回到车上，竟然听见了枪响，于是我们立马开车连夜离开了市区，重新找地方过夜。第二，需要沿路给房车找地方加清水，并且倒黑水和灰水。如果是那些长期驻扎在房车营地的大型房车，就完全不用担心这个问题。但是 B 型房车长期在路上，黑水箱的话，我们一般3到4天倒一次。如果还要在车上洗澡和做饭的话，清水箱也会用得更快，并且灰水箱也会满得很快。一般我们会选择隔几天住一次房车营地，解决水的问题，或者我们干脆少用房车上的水。第三，需要时刻监测房车上的能源使用状况。房车在不接水电的时候，除了用水，车上的用电情况，还有汽油或者柴油暖气运作所需要的油量，都要留意。平时的时候还好，但是如果要使用一些大功率的电器，比如像电吹风、微波炉或者电磁炉这样的，那就要更加小心了。还有，如果遇到了极端天气，比如非常冷或者非常热，空调或者暖气的耗能也会更多。我们改装的每辆房车上都安装了能源监测系统，可以看到实时的用电和用水情况，从而可以提前安排之后的每天的生活和出行的路线。第四，需要到处找卫生间。虽然我们的房车上有独立的卫生间和便携马桶，但是我们也只用它来上小号，从来都没有上过大号。房车马桶最常用的就是这种便携式，上面是清水箱，下面是黑水箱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在房车上上大号，所有的固体排泄物并不会像家里的那种冲水马桶被冲走，而是暂时被封存在了下面的黑水箱里，被降解剂慢慢的降解。虽然这种便携性马桶的密封性还是不错的，并没有什么味道，但是呢，还是需要克服自己的固体排泄物就在那里，最后还要自己倒掉的心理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从来没有在房车上上过大号，我们一般都是能找外面的公共卫生间解决，就绝不用房车上的马桶。第五，洗澡和洗衣服不方便。房车上有独立淋浴是一回事，到底用不用它呢，又是另外一回事了。我们 B 型房车上安装独立卫生间的主要作用其实是上小号。至于洗澡，洗得越多，清水箱消耗的越多，同时灰水箱里面也会产生更多需要之后要倒掉的灰水，所以洗澡呢也和之前的上大号一样，我们一般都是找外面的公共淋浴间解决。如果出行超过1个星期呢，就要找地方洗衣服了。而公共的洗衣房呢，也不是随处都有的，也需要提前找好地方，并且还要预留出等待衣服洗好和烘干的时间。第六，生活空间和收纳空间很有限。很多所谓的网红房车，它的收纳空间其实是很少的。所以如果喜欢房车也带有一些设计风格的朋友们，在前期设计的时候呢，一定要记得把收纳空间也考虑进去。像我们改装的第一辆房车这样，在考虑到美学的同时，也兼顾到了收纳的设计。它可以放4个人的行李、生活用品和床上用品。B 型房车小巧的车体带来的另一个弊端呢，就是它的生活空间也非常有限，特别是长期生活在房车上，或者是2个人一起出行的情况，车上的空间小，所以一定要每天收拾和打扫，这样看起来才会更加的清爽。第七，卡座床实际使用起来真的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美好。像我们这样经历过的人才知道，卡座床拍照起来是真的好看，但是收拾起来也是真的麻烦。除了每天早晚要安装和拆卸床、收床和铺床，
还要找地方专门收纳那么大一堆的床上用品。车上的收纳空间本来就有限，被子和枕头还要占掉一个非常大的柜子。很多朋友都觉得，卡座床如果不想使用卡座这个功能的时候，把床留在那里不就好了吗 ？No No No， 这里有一个非常容易被忽略掉的地方，就是卡座床和固定床相比，折损掉的很大一部分的收纳空间。固定床呢，在设计的时候通常会比较高，而卡座床在卡座模式下的设计，必须要满足人在坐下时候腿部的合适高度。在转换成了床的模式之后，床下的空间，特别是高度，会比固定床矮很多，没有办法放大体积的行李。所以，如果是打算长期出行和公路旅行的话，强烈推荐固定床。第8，野外的虫子实在是太多了，一定要安装防虫纱帘。像那种在野外缓缓打开车门，或者在车尾的卡座处欣赏风景，真的只是为了拍摄效果。越接近大自然，特别是拍摄光线特别好的早晚时段，蚊虫越多，根本不可能打开房车车门。但是如果安装了这种带磁铁的纱帘，就不一样了。虽然拍摄起来没有这么的美观，但是是真的实用，强烈推荐。第9，房车是需要定期维护和保养的。那种说走就走的房车旅行，其实背后是需要很多的钱、时间和精力来实现的。除了车辆和房车的水电系统的日常保养和维护，像我们所在的密西根州，因为冬天的气温很低，还要提前给房车 winterize， 做好过冬的预防措施，防止车外水箱里的水结冰和把水管冻坏。如果对给房车 winterize 做好过冬准备感兴趣的朋友，可以看看我们的这期视频哦。以上就是关于 B 型房车旅行出行的一些真相。说了这么多，不是想要吓退对房车旅行感兴趣的朋友，而是想要通过我们自己的经历，给大家去掉房车旅行的滤镜，看看这种出行方式大家是不是真的能接受。我们自己呢，在尝试了这么多次 B 型房车公路旅行之后，还是觉得这样的出行方式是很不错的。因为我们喜欢通过公路旅行去探索很多未知的地方，但是晚上呢，又能回到自己熟悉并且舒适的一个小环境。这种每天熟悉和未知的碰撞带来的冲击感，对我们来说也是宝贵的人生体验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是，在美国的公路旅行，不是每天都能吃上中国饭的，我们又都是中国胃，所以在车上煮个拉面，再加个鸡蛋，是最幸福不过的事了。大家如果对房车生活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给我们在评论区留言哦。记得一定要点赞、关注和支持我们，大家的举手之劳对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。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